一，请揭牌。一耶。在台中市长及相关单位共同见证下，台中和平区离山卫生所复健站2号挂牌启用。市长表示，当初设立复健站并不容易，不过因为有各单位的关心及协助，复健站才得以运作。那因为在这边设复健站非常不容易，第一个要找地点哈，因为在山区有这个相当的建筑管理。那第二个呢，我们要整个要编列预算啊，包括公务人员相关合资格的物理治疗师要进驻，那包括我们里面全部要进行整修。一年多的一个努力之下，复健站终于可以落成启用。过去离山地区的居民要到附近的复健站就医，往往都要花上将近一整天的时间。对于复健站的成立，当地居民也感到相当开心。以往部落的长者或是有复健治疗需求的患者，要接受复健治疗必须到邻近的宜兰县或是台中市区，那往返山区的路程再加上治疗的时间往往需要耗时一整个白天，所以相当的辛苦。因为我们都是从事农业工作，那农业工作休息的时间也都是腰酸背痛啊，甚至有时候说怎么样的身体上不舒服。复健站的成立啊，是带来我们离山区4个社区的老人或者是有身体病重的这些复健的人员，是一个福音。卢秀燕也提醒民众，108年台中市开始实施老人健保补助。凡是65岁以上的台中市民，原住民籍则是55岁以上，由市府补助健保费，期盼更落实市民健康照护。原视新闻 Hundif 台中和平。